今天我们来深入解读世界黄金协会刚刚发布的最新市场周报。这期的报告有个非常有意思的标题，叫做 The tail is wagging， 翻译过来就是说尾巴在摇摆。这个比喻听起来很形象，但它背后揭示的市场信号却相当关键。让我先给大家点出本周最重要的3个核心发现。第一，黄金价格在经历了疯狂上涨后开始高位企稳，伦敦金银市场协会的午盘定盘价收于每盎司4995美元，离5000美元整数关口仅一步之遥。年初至今的涨幅已经达到了惊人的 14%。 第二，美国经济数据表面看起来还不错，1月份新增就业岗位13万人，但这个数据有巨大的水分，因为2025年全年的就业数据被大幅向下修正了 40.3 万人，这说明美国劳动力市场的真实状况比表面数字要疲软得多。第三，也是最关键的一点，市场对美联储降息预期正在发生微妙的重要变化。虽然2次降息依然是主流的预期，但压住降息3次甚至4次以上的概率正在悄然上升。这就是报告标题尾巴摇摆的真正含义。这种预期的变化对我们黄金白银投资者意味着什么呢？简单来说，就是市场正在暗中压住美联储会比他们嘴上说的更加激进的降息，而降息对于黄金来说就是最大的利好因素之一。今年是马年，孙浩在这里先祝大家马年马到功成，心想事成，身体健康。所以我们先看的是黄金的周线图，因为大家对技术分析都比较感兴趣。在这个星期冲到5600之后，连着2个星期大涨大跌，上个星期终于稳定了下来，波幅在过去差不多1个多月以来是最小的一个星期。现在很明显多头出现势能衰减，尤其这个星期在5000是明显过不去了，5000的位置大致在这个位置。看回到日线图，5000这个位置上去一天下来一天，上去一天，然后出现一波大的下滑，在上周五出现一个看似看涨的信号，因为收市过了5000，但是连续2天的下跌又再次打破了上涨的动能。一般来说，给大家一个小贴士，就是这种大跌之后，这些消失的动能并不会完全消失，一般都会出现潜在的2次探底的机会。2次探底价格会到哪里？最终的底部当然就是在4400之前的2月2日这一天的低点。小范围一点，最低限度我个人觉得也会下跌到至少这个位置4650，这是2月6号下跌的这一天的低点，同时也是2月2号的收市价。这里是2个潜在的目标价位。所以黄金在未来一段时间，我个人的看法是短线之内先回调，出现2次探底，再进行筑底，这是一个潜在可能的一个方向。所以大家看到我现在用的是 Tickmill 的交易平台， Tickmill 是一个非常优异的受多国监管的交易平台，黄金的手续费低至7美金每一手，同样他们也提供对其他外汇货币对非常优秀的点差，例如欧元对美金点差低至0点起。欢迎点击视频下方的描述栏或者置顶留言的开户链接，来体验一下 Tickmill 这个全方位的优秀的交易平台。我们来看报告第2页的美联储利率预期图表。这张图显示了市场对2026年12月美联储基金利率的预期分布。目前利率在350到375个基点区间，也就是 3.5% 到 3.75%。从图表上可以清楚地看到，市场认为降息2次的可能性最大，对应300到325个基点区间的柱子最高。但关键在于图表的尾部变化，也就是代表那些更大幅度降息预期的柱子正在抬头。与1月16号的数据相比，降息3次和4次的预期概率都在上升。这个变化为什么重要？
因为它反映了市场对美国经济真实状况的担忧。表面上来看，1月份 CPI 年化 2%， 非农就业新增13万，这些数据都还过得去。但深入分析问题，就会发现零售数据环比零增长，核心零售数据还下降了 0.1%。更要命的是，去年1月份就业数据从原来的 14.3 万被修正为负 4.8 万，这些都指向一个结论：美国经济的底子比表面看起来要虚弱得多。接下来我们看一下第3页的黄金市场表现数据。金价上周上涨 0.95%， 收于4995美元。这个价格意义重大，因为它距心理关口5000美元只有一步之遥。更重要的是，报告显示出全球黄金 ETF 在上周都出现了资金净流入，其中欧洲和亚洲流入速度超过了北美地区。这个现象说明什么？这说明黄金的需求已经从单纯的美国金融资本博弈扩散到全球范围内的配置需求。欧洲投资者可能更担心的是地缘政治风险，亚洲投资者可能受到传统黄金文化和货币贬值担忧而驱动。这种全球性的需求分布为金价提供了更加坚实的支撑。现在我们深入到第9页和第12页的 COMEX 持仓数据，这是专业交易员最关注的部分。第9页显示，货币管理者的净多头持仓为 289.34 吨，其他交易者净多头 194.12 吨，总计净多头持仓 483.51 吨，对应 COMEX 的金价在5025美元附近。第12页的详细持仓表格提供了更深入的信息。截至2月10日，管理基金的净多头持仓为 289.4 吨，价值约468亿美元。相比前一周的 290.6 吨略有减少，但这 1.2 吨的减少在接近300吨的总持仓面前几乎可以忽略不计。这说明什么？说明主力资金并没有因为价格在高位震荡而出现大规模获利了结，多头依然牢牢掌控着主导权。更有意思的是，生产商和掉期交易商的持仓变化。生产商的净多头持仓从 81.7 吨减少到 61.9 吨，掉期交易商的净空头也从559吨减少到 544.1 吨。这种减空的行为通常意味着，即使在如此高的价格水平上，这些天然的空头也不愿意大量增加套保，这对价格来说是一个偏多的结构性的信号。第13页和14页的 ETF 流向图表提供另外一个重要的视角。从周度数据来看，全球黄金 ETF 出现净流入，从年初至今的累计数据看，流入趋势一直保持正值，这是一个非常积极的信号，因为 ETF 资金流向通常被视为实物黄金需求的重要指标。对于我们投资者来说，关注 ETF 资金流向非常重要，因为它可以帮助判断大型机构投资者的行为模式。当 ETF 出现大量资金流入的时候，通常预示着金价即将上涨，反之则面临下行的压力。目前的持续流入趋势为金价构成了有力的支撑。第6页的市场表现综合表显示，黄金的52周 Set Score 为 1.0， 说明当前价格显著高于过去1年的均值，确实处在偏极端的高位区间。但对比其他资产表现，黄金的优势就很明显了。美股方面，标普下跌了 1.35%， 纳斯达克下跌超过 2%， 比特币更是下跌了超过 2%， 年内跌幅超过 20%。 在美元走弱、权益市场震荡、比特币大幅回撤的环境中，黄金以低回撤、强势上涨的态势继续扮演着投资组合中防守的核心。这种相对表现的优势，正是机构投资者持续配置黄金的重要原因。第15页的交易量数据显示，全球黄金市场的日均交易量保持在健康水平，这说明市场流动性充足，价格发现机制运作良好。
高交易量也意味着我们可以相对容易的买入或者卖出黄金，而不用担心因流动性不足而遭受的较大的滑点的损失。根据第5页的经济数据发布日程，这个星期将是一个真正的超级数据周。最重要的2个事件是周3的美联储会议纪要和周5的 PCE 物价指数。PCE 是美联储最关注的通胀指标，市场预期同比增长 2.9%， 但报告明确指出 PCE 通胀比 CPI 要低一些。如果实际数据低于预期，再加上之前的温和 CPI、 疲软的零售数据和就业数据下修，市场对美联储降息的预期可能会出现更显著的变化。对黄金来说，这将是一个重大利好。除了经济数据之外，地缘政治事件也值得关注。据期外长将在慕尼黑安全会议上举行会晤，市场希望看到跨大西洋紧张局势的缓和这样的迹象。同时，美伊关系的任何新进展都会直接影响中东地区的风险溢价，进而影响黄金的避险需求。美国方面还将公布耐用品订单、工业生产、住房数据等一系列指标。欧洲的制造业 PMI 预览值也显示经济的韧性。亚洲方面，日本 GDP 和印度贸易数据也值得关注。这些数据将共同描绘出全球经济的整体图景。对于不同类型的投资者，我的建议是，如果你是长期配置的投资者，当前的宏观环境依然支持黄金作为组合中的核心避险资产。如果你是短线交易者，本周3和周5是必须重点关注的时间节点。PCE 数据很可能成为打破当前平衡的催化剂。当然，投资有风险，我们提供的是市场分析和教育内容，不构成任何具体的投资买卖建议。每个人的风险承受能力不一样，请根据自己的实际情况做出判断。如果你觉得这种深度解读的形式对你投资决策有帮助，别忘了订阅、点赞我们的频道，打开提醒小铃铛。记住，理解这些宏观数据和市场动态是做出明智投资决策的基础。我们下期再见，祝大家投资顺利。